即使经历了18人死亡的最血腥一天，缅甸民主示威者毫无畏惧，今天继续上街抗争。同一天，国务资政昂山素姬今天视讯面控，再配军政府加控两条罪名，也就是违反电信法和煽动公共情绪引发动乱。这是昂山素姬的代表律师在对方被软禁超过一个月后第一次见到昂山素姬，而且还是隔着荧幕。律师透露，下一个聆讯日是在2个星期后，但是无法确定军方会不会再加控其他罪名，因为目前的缅甸任何事情都有可能发生。除了昂山素姬之外，原任文人总统温敏同样加控煽动暴乱罪名。今天包括仰光和曼德勒在内的各大城市持续爆发民主示威，甚至有僧人上街。示威者用了各种杂物堆砌路障，阻止军警前进，而军警也再一次出动水炮攻势，现场还响起了枪声。非政府组织统计，政变以来超过1100人被捕、被控或是被判刑。